华山娘娘在上，卓英与方江今日此刻结为夫妻，厮守一生，不离不弃。蒲阴老，你个禽兽，不敢做这种梦啊！他是权倾朝野的掌印都主，大行皇帝，龙御归天。他是即将无辜赴死的朝天女，横竖是个死。 这个小才人后悔，绝非善良。一个嫔妃，一个掌印太监，托，你们对得起我皇兄吗？每一刻都幸福的像是在做梦。美景良宵，岂可辜负？朕就是要让全天下人知道，御阴谋是朕的谋略。你还真要抗旨不遵啊？ 我有什么事？我睡不着，来找你睡觉。嗯。